爱好萨利嘎嘎马布隆吉米亚嘎咕。我们今天要开始教的是阿美语的书写系统符号罗马拼音。因为我发现很多族人在练习阿美语的时候，最多的问题应该是不知道要怎么发音，所以今天我们要开始练习的是罗马拼音阿美语的书写系统符号。今天要教的第一个母音是英文字的 A， 在罗马拼音里面发啊，发音的时候注意嘴唇要平，舌头要平，声音不要太大声，嘴巴不要张太大，平静的发出啊。现在开始练习单字。第一个单字阿里赖，玉米。阿里赖Maulah kaku kumaan tu arilai. Maulah kaku kumaan tu arilai. Maulah kaku kumaan tu arilai. 玉米，我很喜欢吃。第二个单字 rumakat， rumakat 走路。Mafana tuku wawa isu arumakat. Mafana tuku wawa isu arumakat. Mafana tuku wawa isu arumakat. 你的孩子会走路了吗？第三个单字 daerah， daerah， daerah 去哪里的去。Aka ka daerah iriar misarama. Aka ka daerah iriar misarama. Aka ka daerah iriar misarama. 不要去海边玩。这是我们今天练习的三个单字 arilai, rumakat, daerah。 这三个单字里面都有 A， 罗马拼音发啊的音，它们可以出现在词首、词中、词尾。阿里赖，它的啊在第一个字。rumakat， 它的啊在中间。daerah， 去哪里的去，它的啊在最后一个字。所以啊这个音在阿美语里面，它可以出现在词首、词中、词尾。好，今天我们练习的是母音的第一个母音啊。